然后目前是成大的口腔外科主治医师。那同时我有去考那个睡眠医学会的专科医师，所以我目前是这2项专科都有。那也很开心可以代表我们的睡眠医学中心，然后来跟大家介绍我目前的治疗上面的一些成效。那在开始之前，想让大家都来做一下这个量表，这个是国际上面都会通用的，主要是看说你有没有嗜睡。那大家就可以跟着我一起来试试看哈。那譬如说好了，我在坐着看书的时候，偶尔很少会想睡觉，那就1分。那看电视的时候呢，有一半看到一半就睡着了，那就2分。然后譬如像现在这个公众场合，在会议中呢，如果等一下有睡着的，那就是可能就是3分或2分哦。那如果是坐车的话，我自己坐车会容易想睡觉哦，那这个可能分数就比较高。那或者是下午吃完饭躺着休息，与人交谈的时候，喝酒这些，大概会算一下，像这样子的一个 pattern 这样的一个情况大概是11分。好，那11分怎么样？其实只要大于10分，就是在我们的医学上面认为是说有嗜睡的这个症状。但当然首先要先排除，如果说你是常常都在熬夜的，睡眠不足的，那当然会嗜睡嘛。所以这个部分是，如果都睡眠很充足，一天都睡8、9个小时以上，可是你的分数还是很高的话，那我今天下午1点半有门诊那各位就可以，我会特别让大家可以加挂，不过那个收费部分还是照常没有打折。好，那所以说，其实很多病人我相信他没有做这个检查之前都不知道自己原来是一个嗜睡的病人。那为什么会容易嗜睡？主要是因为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左边这张图片呢，可以看到一般正常的结构，一般的人他即使是肌肉放松，然后有重力，可是他的舌头并不会往后倒那么多，所以你可以看到那个蓝绿色的这个气流就是这样蛮顺的进去。但是在这个右边这边的话呢，就可以看到说，他舌头往后倒那个气就过不去。那气过不去怎么样？就等于是没有呼吸嘛，等于是你脖子被人家掐着。人体是没办法这样子，都不呼吸30秒或者是1分钟以上，所以一定会有一个驱力把你叫醒，所以你就会醒来，但是不是真的醒来说我知道现在几点可以讲话的东西啊，就是叫做微觉醒，就是醒来，可是自己其实不太记得那变成前面，那这时候也会发出一声很大的这样子，所以如果一般你的打呼声是像海浪那样子。如果是这样子，就是有节奏性的，这种其实不严重，严重是呼一呼之后没声音的，太太小孩以为爸爸这个打呼好像好了，然后突然这样，那可能就是下面的气流突然往上冲出来的声音，